大家好，我是技术员。上节课我们把小猫与青蛙之间的剧本我们已经把这个对话过程我们已经做完了。那么这节课呢，我们在这个里面我们再加一点音效，这样的话，我们的程序会变得更加的生动。好，这里呢有个问题，我们到底在哪个地方去加这个音效呢？有的小朋友说我们在角色里面去加，有的小朋友说我们可以在舞台里面去加，这个呢都可以，但是呢，我在这里推荐大家在舞台里面去加，因为我们这个舞台切换背景，我们在这里面去加音效呢，会变得更加的顺理成章。好，首先我们点击这里的舞台，然后再点击左上角的这个声音，这里面呢有一个默认的声音，我们可以点击这里的播放，我们听一下。好，这个声音显然好像不太符合我们的场景，我们这个背景切换施展魔法这个音效不合适，那怎么办呢？我们点击这里这个选择一个声音，然后呢，这里面有很多很多的声音，我们进行筛选一下，我们点击这边的效果。好，这里面呢仍然很多，我们小朋友可以一个一个的去听一下，到底是这个效果是怎样的，我们可以尝试一下听一下。我们把鼠标移到这个右上角的这个播放按钮上，我们就可以听一下这个效果。好，这边的话，我已经选好了一个。好，就是这一个 Magic Spell。好，我们选中它，然后呢，我们再点击代码面板。好，我们选择这边的声音，然后我们用这一个代码块，不要用上面的，我们用这一个。好，我们把它拖出来，拖出来之后呢，我们放到哪里呢？我们放到这个背景的前面。我们第一个背景不需要，因为是默认的背景。我们进去这个程序的时候我们第一个背景就是这个卧室，我们不需要加魔法的声音。我们在这个这个太空背景前面加一个，然后呢，在这个北极的背景前面加一个，然后在最后一个回到家里的时候我们再加一个，这样的话有3个。好，我们再点击这个右上角的全屏模式，我们来我们来这个运行一下这个程序，看看效果。我好想出去玩我是青蛙法师，我可以满足你的愿望。我做梦都想去太空，如你所愿。我快无法呼吸了如你所愿。这里太冷了，好吧，还是家里好好，刚刚我们运行这个程序的时候我们已经听到这个施展魔法的声音了。那么这一章呢，我们这个故事我们整个流程我们已经做完了。那么我们下一章再见。大家好，我是技术员。上节课我们对环岛旅行进行了完整的扩展。那么这节课呢，我们需要对鲨鱼我们之前做的一个饥饿的鲨鱼的这个游戏进行扩展。那么首先我们打开 Scratch， 我们导入
这个游戏。好，首先呢，我们在这个扩展之前啊，我们设想一下，我们这个鲨鱼它吃苹果是成长，吃螃蟹是有损啊，它是受伤。那么我们给它这样一个逻辑，就是说，鲨鱼吃到苹果，它既然要成长，我们就让它变大；吃到螃蟹，我们就让它变小。但是呢，我们变大变小有个范围，最大不能超过100%，最小啊就是当前的50%。然后呢，这个鲨鱼吃苹果吃到100%的时候啊，它的大小已经是最大的，那么这个游戏就结束。我们设定这样的一个游戏的一个扩展逻辑，那么我们去实现这样的一个代码。好，首先呢，我们可以点击这个外观，把它拉到最底下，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个大小，它这个也可以说它是那个 Scratch 里面的一个预设的一个变量，它直接勾选它，它会显示在这里。我们当前这个鲨鱼的大小是50%，所以它就直接作为变量来显示了。那么我们可以直接利用这个变量。好，首先我们看这里，当吃到苹果，播放吃苹果的声音，同时我们需要对这个鲨鱼的大小进行增加。好，好，我们这边怎么去处理呢？好，我们需要将大小设为，然后呢，还要取它的一个这个，然后还要有一个运算，运算里面有一个这个加法，我们把当前的大小加上10，好，然后把它放到里面去，哎呀，它放到这里面，将大小设为当前大小加上10%。然后呢，我们还需要有一个判断，就是说，如果它这个大小已经是100%了，那么我们就需要结束游戏。好，我们还需要对它进行一个判断，和这个大小放到这里，然后100%。那么我们需要对它结束游戏。好，我们来试一下看，点击运行。好，这时候我们已经结束游戏了。那么这节课我们就到这里，我们下节课再见。